这怎么死这么多鱼了？多睡一会儿嘞。咦，你乖乖。要！哦，尾巴，大黑尾巴，真的是大黑尾巴，真的大黑尾巴。我贷款我也给抽掉它。上一期我们花20万包下森林水库，第二天老麻雀就火速赶到现场，寻求200多斤的大青鱼。他承诺如果有200的青鱼，就直接20万买下。听到这个好消息，我们决定直接放水。于是我们调来挖机，亲自开沟放水，而且还加了一台大型抽水泵。后来老麻雀还是不放心，又用水下探鱼器进行探测，发现了里面有多大鱼。看到屏幕上密密麻麻的鱼群，这下我们心里更有把握了。就让我们看看这座水下森林究竟藏了多少百斤巨物。这是什么情况嘛？什么情况？你自己不会看啊？你千个都在你金鱼了。你终于来了啊！这怎么死这么多鱼了？多睡一会儿嘞。咦，你乖乖。追羊那噻，鱼全部上浮了。哇，你乖乖。刚才的话，那个将近2米长的那个大家伙在那个我边上跑，我那死掉了，麻烦了，我告诉你。那这现在怎么搞嘛？现在怎么搞？快点喊人过来把那个鱼把它拖掉噻！这还抽啥嘛？鱼在这里。那行，那我就赶紧安排拉网了。快点喊去喽！还是死的多不多？都去20万全部给你亏没了！我告诉你，这就是。董事长，哎呀，快点！是啊，整个鱼塘的鱼都翻起来了，不可能的。你自己看了，你把董事长都搞过来了，我还不搞过来？还不来！来！哇，你乖乖，你看那上面全部都是密密麻麻的鱼，咋搞？你看怎么弄了？我从这边下网从那围起来，一网全部搞定。你带了多长的网过来了嘛200米嘛，那差不多。对了吧？行，那师傅赶紧下网，好吧？就是说现在的话，这个鱼群的话，因为它鱼的话全部缺氧了，它只能这么拉一网了。我什么拉1网拉2网？拉1网，大哥1网就可以了。我是20万，反正要拉干净，知道吧？你再拉的话，那个鱼会死上来了。你尽量的话，就是把我那个大家伙能够1网个，我花了5万多块钱了，现在鱼都没有看到，要把那个大家伙把它拉起来。我跟你说啊，那个拉大家伙的，你要花钱合作给我了。哎呀，师傅，我这20万，你不要总想那个盒子，好不好？你要把那个底层鱼多拉一些上来了。全部拉上来，没问题。大鱼也重要，但小鱼也重要了，好吧？好了，啊，直接开始开搞吧，好吧？兄弟们，花20万在郴州包下一个20年没干过的像森林一样的大水库，经过了挖掘机、开水沟以及抽水泵，连续抽了4天4夜的水，水位一下降了差不多有6米。由于这个水位下降的太厉害，这个水库里面那个鱼的密度也非常大，现在导致整个水库那个鱼全部上浮，所以咱们决定直接今天就开始拉网。现在目前最深的水位大概还有4米左右，就看一下今天这一网能不能满足我大哥这个大鱼梦啊！让我们有的啊，让我们拭目以待，好吧？你估计要拉几网了？1网搞定。我今天来了，你20万不会亏的，不会亏了啊！就拉网了呀？我还不拉网，老板？还有3、4米深的水了。你自己看一下，现在这个鱼全部浮起来，我还不拉网？哪里浮鱼了？你看了，整个水面都是鱼，他们还在捡那个鱼。看到大鱼了没有？大鱼看到个影子，我不知道这个像森林一样的水库，你包着干啥？这的话，我坐在钓场我好玩啊。我在想，你这平时钓鱼钓得到鱼啊？这钓鱼拉不上来。对，它那个缠在那个树杈子上面，它这个就高噻。对，它给别人钓的话，就是钓不上来噻，不就是钓不上来？他就聪明了，聪明啊，厉害，厉害，随便搞上来都没有挑战性。是不是？拉过去了。对，有多长层你给我放多少层，不能放过每一条大鱼，每一条小鱼我都不能放过，还放大鱼。我跟你说，你现在不要划船了，你站那里先拉一部分网过去吧。你把那个船绑在那个树上，你们3个人在船上能不能拉呢？我气死！保重龙体啊！董事长又没入股，可以，发开。前面看到很多鱼浮嘛，现在你看这边上这个鱼，应该也都是往中间去了。现在是我看到很多密密麻麻的都是。对，这鱼还是蛮多的。普通的这种花白鲢，我感觉的话，应该什么15000斤左右。15000斤也是10万块钱左右。兄弟们，现在目前我们200米网全部下去了，就让我们看一下这个20年没干的像森林一样的大水库里面的鱼到底能不能圆我雀哥这个大鱼梦。我来了，小哥，我来帮你。来。这一网能拉多少斤啊？
几千斤到万把斤应该没问题。万把斤是多少钱？大头鱼的话也有将近10万块钱了，6万多斤啊。咱们这网就划不卖了。对呀，主要是大鱼啦，你要看搞大鱼。等一下，挂住，来那个船搞一下，马上收网了，快点了。你师傅现在是真实的虚了，没拉2下就喘气了，我跟你说，这是雀太太进鱼塘，我跟你说，鱼钩都穿完，有鱼啊！看到没有？你是个钓鱼的，你就知道啊。完成了，拉不动，这一网不得了啊！哎呦，打开，哇，这草鱼好漂亮，金黄的草鱼。那水浑呢？踩到地出来了，你踩住底出来，站上去，打开，哇，有鱼啊！插起，拉竹子插起，要插起来，不然会缺氧。哇，这黄鸭叫这么大一条啊！哦嘞，那这个黄鸭叫都缺氧死了啦！赶紧插起来！全是鱼啊！等一下给它掉下水。别急，那是什么鱼啊？又死了！真的是这么大板子，哦哟！来，开始收鱼啊！来，收。有这么多，也看金鱼啊！哎呀，就金鱼！哇，那个草鱼你看，草鱼金黄的。这个很值钱啊！这肯定值钱啦！我拿着后面。来一个大青鱼啊！这个叫大金鱼啊，董事长，感觉没大鱼啊。你看一下，青干鱼有了，这没多少鱼啊。这是啥情况呢？这怎么只有这么点鱼呢？你看这个草鱼怎么样？老板，你这里面到底有没有鱼嘛？这个看一下，哇，这颜色好漂亮啊！这才多少鱼嘛？这么小的这么漂亮，抓不到鱼啊！跟网没关系，大哥，这个洞能跑个什么鱼呢？老板，你这到底有没有鱼嘛？这个是我们大家昨天都看到了嘛？看到了是吧？这那个东西都拉起来鱼嘞。这网烂掉了，拉的方式又不对，怎么能捞到鱼嘞？昨天没看到青鱼啊，那就是今天拉的有青鱼嘛？你这个青鱼才多大？你告诉我，这有几斤啊？小奶金，啊，小奶青才这个朋友他们钓鱼来了，这是有图有真相的东西。你把手机拿过来来。你这什么时候钓的鱼了？9月14号吧。这是他的鞋，有点大。鞋穿了他的鞋之后，半个头这么大嘛。上次我们捞出来的那个尾巴的在那个地方啊，不可能讲没有噻，是不是了？你网的话，你都中途挂了几次网，你说这个上面的话还有3、4米深的水。今天只要看到有大青鱼在那个上面的话，那条大青鱼最少50-60斤。你不知道只有抽干了，大哥。我电费20万，我现在1毛钱了，电费几块钱？多少钱？你们俩是站着说话不腰疼哎，在这里。由于水深还有3、4米，水库地势复杂，各种挂网。第2网只捕捞到1000多斤鱼，老板们硬是说水库里有大鱼。经过和雀哥商量，我们还是决定把水库抽干。几天后，我们接到老板电话，森林水库出了大问题，我们迅速赶了过来。邵总，哎呦，这水怎么不抽了啦？昨天才关的。你没事，你灌水干嘛？我跟雀哥在这耗了1个月，这么多粉丝天天在吹，你还给我灌水，大哥？我建议你还是别抽了，别搞了，我把这个钱退给你算了。我要钱干嘛啦，大哥？我要的是鱼啊，不然我来包你这个水吧。要的是你这里面的大鱼啊，兄弟，你这搞不抽了，在这花了这么久的时间，抽了10多天，这个水也没少。我告诉你，有可能是讲上面那个矿坑它比较大一点，因为这边水位低，它把那个矿坑的水压下来了。大哥，我不管它多大的坑，这个塘必须得抽干，给粉丝有个交代。对呀、我带你去看了那个矿坑有多大，那你们有钱就抽嘛。来，你带我看一下多大。看着就这个坑啊，哇，这么大的坑啊！哇，这里有这么大的坑啊！哇，你个乖乖，真的。这坑有多深啊140-50米深吧。 ？140-50米深啊！啊，那抽掉估计要多少电费啊100-200万吧。100-200万，真的。大哥，你怎么搞这么一出啊？你怎么早不跟我们说呢？我也不知道，我们以前也没干过，是不是？现在这个水应该是这边的地势高，那边的地势低，这个水的话一压就下去了不？所以这抽的话没效果，是不是？我不是建议你不会抽的吗？你这搞得我怎么跟粉丝交代了，兄弟们？要不我把这个钱退给你算了随便你怎么安排了，好吧？你说全部抽干要多少钱，100-200万。哼，行吧，兄弟们啊，我真的想给你们个交代。等到强子挣到100-200万了，或点赞有100万，我贷款我也给抽掉他。兄弟啊，我们先走了啊！真是你，真的我修了8辈子福。